为了向花东乡亲说明苏澳公路中断后的各部会因应措施，并听取意见，行政院长吴敦义31日率领秘书长林宗生、交通部长毛治国、农委会主委陈武雄、环保署长沈世忠、政务委员兼台湾省主席林正哲等首长，特别到台东，并在县府大礼堂与黄县长饶庆宁议长、立法委员赖坤成、廖国栋等各级民代、乡镇市长、旅游、工商及农业等业者进行座谈会。县长致辞表示，非常感谢吴院长能够率领我们中央的相关的主管能够今天风尘仆仆来到台东我们要从11月份开始，11月1号就是明天开始我们会推出一个对旅行业者的一个引客奖励的措施，只要旅行业者在11月份带了1000个游客到台东来，我们就会奖励他，给这个旅行业者3万块钱的奖励。只要他在这个月里面带1000个人进来，我们就奖励他3万块钱。但是要符合一个条件，就所谓的1、2、3，要台东住1个晚上，在台东要消费2餐，那么在台东县内要参观3个以上的景点。如果这样的话，他带1000个人，我们就给3万块；他带1万个人，我们就给他30万。我们的目标是希望在11月份，台东还是能够维持30万以上的游客。所以县政府当然没有编列这样的预算，我们要动用我们的第2预备金，1000万彩底家有本事，欢迎大家来拿。那这个动用预备金的部分我也在昨天跟议长报告我们有这样的措施。这个也跟院长报告，这个是地方政府自己评估觉得可以做的事情。那很多需要中央来协助的希望今天院长来了，能够来帮助我们。吴院长回应指出，马总统对花东非常关心，他也允诺要给花东民众一条平安回家的路。绿岛，我一定要安排时间去看看去看看。我上一次我记得也给县长提这个事我觉得我们一定要把台东观光的产业要当作重点发展，你像深层的海水一定要多发展，所以深化的产业一定要做。我们一定依照马总统的要求，好好的做事。东南新闻范耀林报道。